因为哦，咱这台湾的这个比赛哈，由陆翔哈变成海翔，它是一个转变。啊，这个转变里面呢，就分成咱台湾的北海跟南海两个区块。然后中部呢，以前哈，伫陆翔的时候是距离最短，就是讲北北边迄边就属宜兰嘛，哦。啊，北南边的时就是垦丁、台雾、太麻里嘛，啊，所以最长的距离就差不多250公里，哦，啊，那咧北北的宜兰就是差不多134公里的尔，所以啊，但是即马呢，有南北海之后，伫中部在交友的，不管是咧北南海啊、北北海，说不定这伫台湾这个比赛制度之下上远的，因为伫中华以北。就差不多北北海，哦，当然婚姻观有部分我来参加南海啊北海，那伊是上，但是中部的冲击是最大，本家上短，啊，即马变作上长，不管你北南海啊北海，就是伊的最后的上届，迄款迄最终的比赛后面三关，拢比南海就比南的比高雄台南。加不到200公里，加800公里，北海加台北就加134公里，哦，所以中部以前是上短，它可以以速度绝对的速度来取胜，啊，即马变做讲，你北南北海不管哪转，它因为它最后的三关都是400公里以上，所以它变成它的困难度增加很多，所以整个歌系呢。中部以前是用速度的分教，但是现在应该大家思考的方向应该是走进去长距离也中长距离，像说在台北那边他们的决赛都在屏东太麻里太武台武，他们是最远，他们那整个北都300几公里要到400、啊，现在才变成他们最短，因为他北边出海，新北市出海几乎就是北到山上无关300几公里嘛，所以它会变成现在是要求极速，哦，这就是北海，走落去南北海这个海翔以后最大的变数。啊，当然伫南海内面呢，像高雄还有因前本城的很盛行的幼歌比赛，哦，迄三四个，迄款的比赛制度之下呢。其实他们1980年代对南海开始，因的幼歌赛发展到今嘛呢，已形成一个很特殊的族群，就是这个族群呢，就是幼歌过用的背这个翕录，吼，哦。啊，你今嘛来伫北海内面，咱以这边中部来讲，以北海为主。啊，今嘛伫北海内面，因若北部那边过会使报8个月。中部才会使报5个月、5个月半个月，就是罚款的时间。哦，啊，当然，这个因素是因为回报要好好啊控制迄个咱讲的 A B 度，伊要把时间压缩，所以报愈远，说伊成长的时间愈短。啊，因为北部呢，伊上陆也是南部屏东，伊上陆就够啊。所以他不必去压缩那个时间，他可以有发脚管的用的发8、9个月，哦，因就是唔惊讲你去 A B 度，哦，这款的行为，啊，所以这个发展出来呢，变成现在北部的人就要求速度，哦，伊就速度就不要紧，因为8、9个月其实都够。那中部呢这边又短，就是讲成熟的时间短。啊，但又要花很长。你甲想，上尾三关是前后8天，嗯，因为是拜六礼拜，嗯，那8天呢，最后的这个8天里面要花3次，啊，三界内面是拢超过400公里，嗯，所以迄困难度是，那我所在是国外是无即落，这困难的比赛啦，哦，啊，所以咱进口鸟呢，内面。跟咱台湾上界无同，你可以要求速度，可以要求国家赛长距离、超长距离都有，
但是你没有办法去要求说他们的鸽子能够一个礼拜两关这样的飞比赛方式，那无啦。啊，所以你要找完全适应的，只能找类似啊这种类似的鸽子呢，这种比赛这制度呢，它其实只有在所谓的因为鸽王啊，咱打称为鸽王这个这一项的荣选，这个名来名车转，以速度鸽王，伊是一年都摕七关，哦，七关的比赛，啊，七关就是因等于是七个礼拜嘛，啊，可能就是会超过七个礼拜的比赛，就是讲伊报八遍十遍，伊摕七遍出来做评分，是，啊，那中距离就是摕五届嘛，伊三百公里到四百公里摕五届，啊，五届就是讲。伊四十天来有可能有七遍至八遍的比赛机会，伊摕五届，哦，啊，那中长距离摕四届，啊，长距离摕三届，所以这个看起来这个是比较符合台湾这种多关性的比赛啦，哦，只能在这个这样说法，但是台湾甲外国竞交啊，大家拢讲啊，我买这个系统是安怎无法度表现，它其实有一个很大的症结。这个症结就是讲，台湾有所谓的资格赛，因为是资格赛，这关呢，保无你讲的六，哦，分数六百、六百五，也是八百，哦，每一个会因为几率无同，他们采取的资格赛的最低速度无同，啊，因为你若无够的时，你这关就可能淘汰啊，等于是完全再也没有机会。这伫外国伊无安尼。啊！外国伊即只分鸟，伊无，伊敢若有立顶才25%的立顶的机会，就是讲一千只伊收250顶，只是顶数好歹，伊无甲你设计，因为伊嘛伊的多关性是你有在条保遐侪关，你才提出来做甲王的评比啊。他没有说啊，从此他就不能比赛啊。啊，所以这个是一个最大的台湾和外国不同啊。对分鸟真有兴趣的人，常常提出一个问题嘛。伊讲，要想要想，啊，咱讲到台湾进遐侪全国冠军、甲王，拢有遐大个迄名声，就是名气很好的鸽子进来台湾，为什么外国人就是讲袂过来台湾买分鸟？其实这就是制度的问题，因为每个会制度不一样。啊，有三关资格赛，啊有五关资格赛，有发有比五关的，有比六关的，啊有六百的，有几百的，有分数低六百的，有分数七百的，六百五。每个会它有一个比赛的规则，啊，变成当你要去说明这个规则的时候，外国人伊根本来，若要来甲你有兴趣，要来甲你讲进你个分教。他看那个规则，每一个会都不一样，伊就乱你呀，啊，所以他就没有一个游戏的脉络可循嘛。啊，你像 KBDV 伊遐久，伊就是有分出来嘛，得几里的，就是安怎，吼、哦，就是100公里到，就是80公里到200公里，中距离300到400，中等400到500。国家赛600以上到800以上，或者超长距离，其实已经给它分出来了、哦。所以当你去做一个取舍的时候，你可以用啊，我的速度赛，我就是用长距离，因为迄个是拼速度。中距离这个都还是在拼速度，因为是300公里到400公里的国赛。哦，啊，你若要入去讲啊，我怎么耐性？啊，要看耐性的分鸟，你就是行长距离，甲超长距离啊。哦，这个是从他们的比赛制度，就是讲，我这张考试单出来，啊，我今仔日这是要伫理科，要伫数科，要伫什么科，他已经帮你分好。所以外国的，在比利时、荷兰、德国，他能够受到这个世界鸽界，因愿意向他引进。来改良足序，伊就是有一个很明确的比赛规则嘛。
啊，你循着那个规则去，啊，你速度赛就是变速度啊，那就很明确啊。啊，我欠速度，我就是要买速度的嘛。啊，我欠哪一点，我就不会等于你。啊，这样的话，他就是比较有那个豁然力，成功的比例会高啊。啊，因为台湾就是后三后什么三十。三个月后八个月后，资格上那个太就伤过乱啊吼，啊，所以另一关的大家要来买鸽子，或是大家要来引进什么的时候，其实他就是有很多考量，你就是要去做那个面顶来面哦，你家己是不是下这个制度，你才去引进。引进外国的分教，大家要求。国家爱粗，哦，啊！你当然，伊有肌肉感，他有绝对的那个良好的肌肉，哦，爱，就是用良好的成绩嘛。啊，即马就是因为这个他外国的设计这一套比赛方式，大家提来用，感觉速度就速度呐，人线讲啊，我跑80公里，虽然我是80公里到200几300。但是我的分教就是绝对的速度啊，啊我要改良速度，我就找他，啊这不是绝对100%成功，但是也成功率就很明确，就是人家速度会造出来，哦，啊这就是外国一个良好的制度筛选出来，一个你可以去确定这些鸽子的这款，你用伊的成绩，会当去看出伊的。他未来这个歌系，他可能会适应在某种程度上，你适应你，因为我咧讲，我台湾的制度太特殊了，世界无一个像咱这款比赛方法，所以没有办法去绝对说就是怎样的适应。那，当你开始发觉说啊，我就是欠这耐力的时候，啊，你就是找较伊伫外国比较长啊，因为。有时候有的人会说，啊，伊个外国迄全国赛，你讲好，啊，伊个报600到800，啊，咱台湾就无报遐远啊。其实你爱想啊，你还要加加减减，为什么加加减减？外国报600到800，他有可能是一岁哥到老哥，就是讲只有两个三合一，报到四合五合，哦，六合，伊就失教。啊，咱台湾唔是啊。哦，三个月到六个月，几乎大家就在比啊。他这种鸽子的生理发育其实还没成熟，所以当你要用的时候，你可能还要加。而且我们这边像南部，像夏季，温度都超过30度，那30几度的比赛哦，那耗费的那个身体的那个体能哦，是惊死人啊！因为伊干那。老公啊，就那个排出的水分哦，那身体就不容易哦，承受，尤其是幼鸽。啊，你啊，想啊，啊，你来用600公里的，有好成绩的这个血统下来，你来挥400，那也许它的负荷比较有效了，哦，比较靠有成功的几率了，哦，啊，所以我是建议。你如果用速度鸽，用那个短距离、中距离的鸽子，你就是加强你的速度。就是讲，你本来我的土鸡直接耐性，成绩都不错，但是我要把我的成绩速度拉高，那个时候是可以用到。我这是我的想法，啊，应该也是就这样的成功率比较高。啊，你若讲啊，我的速度拢袂歹，我单关都拢会入，只是我多关性可能会，尤其后壁就明显的后壁直直落直直落，那可能你引进长距离或超长距离的协同，因为在短距离、中距离、长距离，其实你若对因这传统性的这三个分叫短距离，利用最具代表性的就是詹森嘛，是。他的体型，他的肌肉就特别的饱满、发达。哦，当然骨骼是拢爱粗，这是一定的啦。哦，啊，你若中距离，你就是伊的体型就是中大型。哦，
其实伊的肌肉嘛发达了，哦，啊也骨架粗，但是就是比詹森，詹森的会特别发达，而且中距离就是往那发达，但是它不是那么大，哦，那个中距离呢，很具代表性的就是迄国家一号啦，吼、哦，迄大概两百七个都知影，伊的脚拢较粗，哦，那么等你进入长距离的鸽子。有蛮波浪啦、啊，有什么现在的那个盖比啊什么，它的鸽子就会属于中型，中到小型，中哦，大部分都中型了，中型啊啦，伊嘛不是中大哦。啊，你若过你去嘞，过进一个就是超长距离，那超长距离就是咱咧讲的嘛，不九百以上哦，啊九百以上的比赛呢，差不多就是有。那个波霞、马赛、巴塞隆纳、普宾纳这四个最出名，啊，这呢，其中干那巴塞隆纳，伊是过敏，啊，伊的过敏唔是讲分照动力九百公里至千公里飞回转来，不是，伊是为了公平起见，不好大家过敏，所以伊拢朝着设定早上十点才放分照。伊挑地界用到十点才放，让伊动力法国这边才八百八十公里、九百公里，伊有可能动力回来。啊，伊若十点放，就是日落之前，他法国也不会回来。就是讲啊，大家过敏啦，所以只有这样。啊，其实其他的像普平纳、普霞，哦，这一些马赛，他如果伊若正常无落雨，当天放。去早起六点半吧，迄下晡几乎拢会见鸟，就是讲差不多伫个国际三十顶内，拢朝东港就见鸟。哦，这当然这是只是说一个大概啦。你若讲好天，当然超过八顶嘛。啊，但是几乎啦，几乎只要天气许可，东港拢会见鸟。啊，啊，干那巴塞隆那伊十点半，伊无法度见鸟。哦、所以它这个体型呢会特别的小，因为高脚高能干，它能耐得了那个长期的那个，就是讲食物和水的供应不足，过来它袂生惊，它的神经较大条啦，哦，啊，伊原教的较沉稳，哦啊，所以你如果要养一些比较小型耐力的鸽子。你就是爱扯超长距离或长距离，哦，这是用体型、用比赛制度、用这个来说协同啊。因为协同只是一个人的名字啊，这个人专攻那等距离，所以你讲啊，这个人哦，蛮无浪，或者等距离的协同，哦啊，战胜得距离，因为伊遐都无咧飞长的，伊拢咧飞迄八十公里到两百外公里啊。啊，长期之下，这个制度之下，伊就是速度会越来越快啊！哦，啊，咱就是要利用伊的速度，啊，这就是用安尼落去分析，哦，所以你看他的成绩来决定你要引进的这个啊，这个鸽系，就是因为这个成绩，所以他就是绝对的速度，或是绝对的耐力，或是耐力速度兼备，哦，啊，你欠啥？这是个人的赌来，你欠缺什么嘛？对不？那讲咱欠什么武器啊？吼、哦，我就来欠会当速度紧的武器，也是要速度耐力挡会掉的武器。啊，就这就变作讲个人的，你先自己选择啊。